5分钟。主席、各位同仁了，我们请院长。请张院长。张院长。张院长你好，我今天要跟你请教一个，其实是一个简单的问题啊。那么这个问题其实也不是只针对现在的行政院哦，那么其实历届的行政院跟未来，我想可能啊，这个问题都会持续。但是我一直觉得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啊。那么我先跟您提醒一下，您本身呢、啊，我知道您在之前其实并没有在政府机关任职过，当了在出任行政院这个的职务之前呢、啊，哈，我在国科会早年十多年前任职过。是，那么您的副院长啊，杜子君先生啊，那么在我当一开始这个来担任立委，就是这一届上一届担任立委的时候，2012年。那么杜子君是经济部工业局的局长，他当然是一个这个常任文官。到了2012年6月，他就接了经济部常次，然后当了经济部的政务次长，然后当了经济部长。也就是说，他在2012年我担任立法委的时候，他是经济部的工业局局长，然后当了常次，然后去当了政务官。他直接由常任文官去当了政务官，4年的时间，从经济部的工业局局长，现在当到了行政院的副院长，这个职务升得很快。那您的秘书长简太郎先生，在1999年，就是第一次政党轮替之前，他就是内政部的常次，后来到了2009年呐、啊，他当了内政部常次，当了10年的时间。然后去2009年政党再轮替之后，他当了内政部的政务次长，然后现在是行政院的秘书长。他是由常任文官直接就接了政务官。那当然，他的同事另外一位内政部的常次，在同一个时期，也是从1998年到2009年的林宗森先生，在那个时候是内政部的常次，后来去接了内政部的政次。也是从常任文官高阶的常任文官直接就去接了政务官。那您现在的经济部长邓正中先生，他是以前是这个国贸局的组长，后来当了驻美代表处的经济组的组长，后来也是去接了政务官。您的交通部长陈建宇先生，他本来是交通部的主秘，然后当了常次，然后当了正次，这好像是叫做循序渐进。但是我们看到一个职业的这个公务员啊，就是常任文官，慢慢逐步升迁，然后当了常务次长之后，好像理所当然就去接了政务次长，然后就现在当了部长。我们看财政部长张盛和先生，他虽然后来有一段时间离开了政府的职务，但是他2007年是财政部的常次，到了2008年以后，他当了财政部的政次，他也是从常任文官直接去当了政务官，现在当了部长。您看，农委会的主委陈志清先生，本来是农委会的主秘，后来当了农委会的常务的副主委，现在当了农委会的主委。主计长石素梅女士，她本来是台北市的主计处处长，在这之前，她是长期在主计部门的常任文官，当了主计处处长，她还是常任文官。后来呢，2008年他就变特任官了，变成行政院的主计长。工程会的主委许俊毅先生，他曾经也担任过交通部的常次啊。虽然说还有几位，这个不一定在那个时候他马上就由常任文官直接转任，但是都是文官出身。譬如说文化部的洪孟启部长，他曾经担任文建会的处长；譬如说这个彭淮南，我们中央银行的总裁。他也是中央银行的这个外汇局的局长出身的。那么内政部的部长陈威仁，他在接任地方的政务职务之前，他当过台北市都发局的副局长，
他当过省建设厅的副厅长。原委会的主委周元清，他本来是原委会的处长，然后常务副主委，然后就接了政务副主委。他就从常任文官就去接了政务官。故宫博物院的院长冯明珠，他本来是14职等的副院长，他是检任的这个最高级的常任文官，他就去接了特任的故宫博物院的院长。圆明会的主委林江毅，他本来是14职等的常务副主委。好，我们看外交部的部长林永乐，他本来是外交部的常次，后来去接了欧盟兼比利时的代表，现在当了部长。他也是从常任文官去接的这个特任官。那国防部这个退辅会那就更不要讲了，你包括侨委会的陈世奎先生，他本来也是常任文官出身的。所以我算一算哦，你们现在这个行政院呢、啊，现在的首长里面，我大概一半都是直接由常任文官转任政务官，或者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曾经担任过常任文官。我不晓得哦，包括这个两位大概都不能说是常任文官出身的。你们觉得这是一个正常的现象吗？这个对我们希望叫做文官中立化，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吗？我想政务官，政府在选任政务官的时候，当然是来源不限于常任文官，但是常任文官在过去表现得非常好，其实征询他个人意愿，他愿意出任的话，也是一个很好的来源。对不起哦，院长，我们讲的文官中立，是你只要你在这个职务上面，你不会因为讨好哪一个政权或者政府，然后你就可以升迁或者被不次拔擢，或者你其实我期待我常任文官当一当，我就应该可以去当政务官，这样子其实不是很奇怪吗？譬如说，因为政府的轮替的关系，他就因为这个我换了一个政府，结果我就让你从常任文官变成政务官，那为什么？你知道像这个有的像英国的状况啊，他的规定啊，他的常任文官不但高阶常任文官，他是不能转任政务官的，他甚至不得参选。为什么？他其实就怕影响你的行政中立。我们看下一张表，现在的这个行政院的政务人员，这个政务人员包括这个比照检任13职等，比照检任14职等，包括特任。转任文官的比例，这个所谓的转任的比例，就是他直接由文官转任这个政务官。怎么讲呢？譬如说，他本来是常务次长，他变成政务次长，那他现在是部长了，好，那我们就不算。就是他现在的职务的前一个职务是常任文官转任，如果我们把他曾任常任文官的人数再算进去的话，这个比例会更高。为什么呢？我们表示我必须再一次强调啊，你的防卫性不要太强，这个不是现任政府的问题，以前民进党执政的时候也一样，在政党轮替之前2000年以前也都是这样，因为我们习惯了叫做常任文官中立化，我们只是挂在嘴上而已。我们其实政党轮替选举出来的政府，那你觉得常任文官他不会见风转舵吗？他不会看风向吗？他不会去押宝吗？他不会想要说，哎，我现在对这个政府好一点，然后我就说不定可以一直升就可以当到部长了。这个对文官中立化其实不是一个好的现象，或者不是一个好的制度，尤其比例这么高。如果它只是一个特殊的状况的话，我们可以说，因为这是一个特殊的状况，我们不得已，或者因为他有特殊的能力，或者他其他的条件是没有人比得上的，我们特别用了这个人，我们要向社会说明说我为什么要用这样的人，特别用这个人，他是常任文官，我特别用他。但是不是啊？我发现他是一个常态啊。我们看下一张表。我特别把民进党执政跟国民党执政都拿出来做比对，这个所谓的人次，就是当你这个常任文官，你当了政务次长，然后你当了部长之后，我把它算成两个人次，我不是算成一个人。那当然这个比例看起来会比较高，但是呢，因为国防部跟财政部跟这个主计处啊，因为我们要的时间比较短，他们来不及提供，我们把这几个单位算进去，我相信比例会更高。你看。其实不管是在民进党执政时期或者是2008年之后，这个比例都在计算民进党的时期大概是1/4，那国民党在执政之后是超过1/3，这个比例都很高。哎，这个比例不但高，而且它有一个奇怪的现象，我们再往下看下一张表啊。这张表我特别列出来啊，常务转政务，政务再转常务，这是一个莫名其妙的现象。
这个在德国有特别的一个明文的规定，说你常任文官转任政务官之后，你就不得再回任了。他为什么要回任呢？他有可能是因为看起来政党快要轮替了，我敢让他回到来去当政务官，本来是政务官回去当常任文官。譬如说，我举一个例子啊，施延祥，我们都知道他后来当了经济部的部长，他本来是经济部的常次，后来呢，他当了经济部的正次，他一直在经济部，他是一个高阶的常任文官。他当了经济部的正次之后，2008年1月23日那年要选举，1月23日他就由经济部的正次，他转任经济部的常次，对不对？他回任经济部的常次，他2008年要政党轮替，他不晓得他位置保得住保不住，他要跟着政府总辞啊，他不总辞，他回任常任文官。结果呢，2008年之后，马政府啊重用他，他2009年当了经济部的部长。我们看我们现任的劳动部的政务次长陈义明，他本来是劳委会的参事，他本来是常任文官啊，他现在要政党轮替了。去年12月28日，他就去接了行政院的顾问，他变成常任文官，回来再借调回来去当干这个劳动部的政务次长。你看这个吴美红也一样啊，去当了行政院的顾问，再回楼借调回来去当劳委会的政务的副主委，这不是很荒唐吗？这是一个国家什么样的制度？我们看你的副，你的这个副秘书长宋余霞，他本来是研讨会的主秘，他是这个常任文官，他当了副主委，他是常任文官，后来他当了研讨会的主委，他是政务官，他后来去当了国发会的副主委，又回去当常任文官，他现在是你行政院的常务副秘书长。你这个政务官、常任文官做一做，去升了政务官，然后又回来去当常任文官。你最荒唐的还有像这个黄永泰，故宫博物院这个现在已经不在位了，他是政务的，他是这个政务的副院长，然后2008年3月16日，这个民进党快要下台了，他又回任去当故宫博物院的常务的副院长。你再往下看，现任的故宫博物院的院长冯明珠女士，她本来是故宫博物院的政务副院长，政务副院长在2008年520，她接了政务副院长，然后呢，2010年她回任常务的副院长，然后现在呢，她现在是特任官，她接了故宫博物院的院长。我不针对哪一个政府，这是一个长期的现象。我不是说我们不应该重用常任文官，但是重用常任文官不应该让他去常次当一当就去当正次，然后呢，正次当一当就让他去当部长，我们这个中间没有任何的间隔。那大家有样学样，我今天当了国贸局的局长，我就期待有一天我可以当经济部的部长，我并不以我作为经济部的常务次长，每一个部会是有一位常务次长，他是这个部会最高阶的文官，我不以我能够去当了经济部的常务次长为荣，我当了常次还想去当正次，当了正次还想去当部长，甚至我还想去当国营事业去当董事长。我们如果制度是这样建立，我们无从建立叫做公务员中立的体制。我们所谓的公务员中立都只是口头上讲一讲，因为我们的制度其实是鼓励公务员不要中立，我们的制度是鼓励公务员迎合现任政府的政策，我们的制度是不鼓励公务员你站在自己的专业，站在自己应该要提出证言，提出自己要应该要有所坚持公务员中立的立场，我们是不鼓励的。那这样的制度对吗？我想请问张院长跟这个人事长，你们快要卸任了，但是你们有一天说不定各位有可能再来回来主政，或者接下来的民进党政府，我不晓得他们对这个部分会不会有所变更跟坚持，但是我必须要提醒，这不是一个我们要建立一个有规范的文官体制应该要做的。你们执政了8年，其实变本加厉，越来越严重。院长跟这个黄人事长，你们对我的要求，你们的反应是什么呢？对，人事长说明。
段员，谢谢您所讲的这些资料都很正确。我大概先回答一个部分啊，常政分流啊，就是常务官跟政务官分流，在某些国家它是一个已形成制度了，就是两个不能交流。第二个部分哈，让它法制化，有些规范来遵循，这个基本上我们是赞成的。但是这个常政分流跟法制化这个部分呢，它的权责在全序部。然后第二个我要特别说明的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，用人是你们在用，对，但是根据，但是你们有没有提出这样的建议跟要求呢？这以前我当考试委员时有讨论过，考试委员考虑过，但是讨论过，你们没有提出要求。谢谢段委员，谢谢张院长。